县主也要去相思房，再多带些人陪同可好啊？不用了，梅郎君不是同去吗？探案查情乃是公务，五娘子随同，着实不便。那可不行，到底是烟花之地，万一你去假公济私呢？哎，毕竟是我相中的小郎君，我更得好好看着。哎，你便陪县主去。哎，上哪儿啊？私事去车上。车？你管它叫车？长得跟我家马车生出来的一样。小郎君，不如与我同乘。不必，在下的车挺好。慢点啊，郎君。郎君，不是不贵，那不贵。哎，不贵。车没了。五娘子，此举不妥。不是县主的马车吗？古人云：“日果迎车，看杀未见。”小郎君如今树大招风，好好感受一下，倒也无妨。哟，这车可是五二娘子的。哎，这位郎君是谁？难道是五二娘子的新欢？新欢？让我看看长什么样。哎，这样貌还真是。哎呀，看看人家的头型，长得真俊呐。比你还是差点。风流公主俏书生，小郎君喜欢这个呀。那边还有巾帼将军小侍卫，当朝女官少年郎，老板娘和小跑堂。知道了，别着急。怎么了？不是。大爷来玩儿呀！哟，五二娘子呀！五二娘子好久没来了。是啊。这位是玄剑司的梅主事，他今日来有事情要问你。哟，小郎君，好俊俏的小郎君啊！你有什么想问的呀？是呀，你是想来问我呀，还是想问他呀？洛洛，师傅，听说你就要离开神都了。我要回妖族去了。哦，对了，明日我启程，师傅就莫要麻烦来送啦。你怎么了？没怎么呀，变得生分了许多。这尊师重道不是应该的吗？之前给师傅添麻烦了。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患难，现在你却突然要离开，洛洛，我们大家都舍不得你。我本来就负着妖族公主的使命，回去是迟早的事，所以师傅要真的想洛洛的话，就来妖族玩，我招待你们。你长大了，还记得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还是个贪玩的小女孩。那你先整理吧，我不耽误你收拾东西了。殿下，殿下，等等我！
殿下，怎么了？你也要去啊？我未来是要做神将的人，也是要一辈子守护殿下的人，所以殿下去哪里，我就去哪里。那国教学院怎么办？仙人知道我要跟殿下走，自然就答应了。保重啊！照顾好自己啊！出发！记得想我啊！师傅在藏书馆读《千野世家》，我抱着他的胳膊睡着了，口水沾湿了师傅的衣袖。师傅醒来没怪我，只是很快去换了一件衣裳。我知道师傅有洁癖，是我错了，傻丫头。洛洛，你别走，等着我。轩辕，差不多了，该走了，赶路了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要不我们再等一下，没准先生一会儿就来了。我告诉他今天不用来送我了，走啦。再等一下嘛，我相信先生一定会来的。走不走？殿下，你看那是谁？先生，我就知道先生一定会来的。洛洛，洛洛，师傅，这是什么呀？你忘了带走他们？你看，你还记得吗？这是那时候我们……记得呀。怎么了？你带走他们，这是我们的回忆。哎呀，就留在这里给师傅做个念想吧。洛洛，怎么了，师傅？还有什么事儿吗？你保重。好的。那你有空常来我们妖族玩，我们妖族大门永远向你敞开。那我走啦，师傅。师傅保重。先生。你干什么呀？你的味道真好闻哎。
你先放手。不，先生不答应，我就不松手。我白洛恒今起加入佛教学院，拜陈长生为师。师傅好。师傅，你别走好不好？师傅，我舍不得爹。师傅，爹离开我。不会的，一切都会变好，我保证。我没事，只是感觉心里空空的，像被挖了一个洞。因为你和他有太多的回忆，谁也替代不了，也不能抹去。我曾经想过，他总有一天会离开我，但是没想到真到这一天，会这么难过。我们可以去妖族看望他，希望他安好。本来行政不稳，魔族入侵，内忧外患之时，正是我伏蛇大展身手的好时机。只可惜，最近又起风云，时局再次扑朔迷离。通知伏蛇成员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可轻举妄动。是。黎大人，黎大人匆匆忙忙的，这是要干什么呀？我要去见陛下。黎大人，陛下早有明旨，让教宗大人摄政。你有事儿啊，踏踏实实的禀告教宗大人，还非要来见陛下干什么呀？周通，你只是一个清吏司的主事，就算如今成了监察御史，也该为陛下监察百官，整肃朝仪，而并非是一心讨好教宗。说得好，监察百官，整肃朝仪，本官现在不就在行使职权吗？黎大人，陛下现在正在闭关，你不要打搅到他。你还管不到我的头上，是吗？让开，让开！大人，请。陛下，陛下，何事慌张？你是说，就算我现在下诏，也未必能收回兵权？恐怕是的。教宗大人得陛下诏书，号令天下，前线又打了胜仗，魔族暂时退兵，本应该交出兵权，可是他迟迟不上交龙符。陛下，这摄政的名头再不撤下来，只怕为时已晚。现在朝廷上下全部是他的羽翼，要想重掌朝政，
恐怕是不易呀。就连我也……他对你怎么了？这里已经被教宗大人的手下全部包围了，打的是保护陛下的旗号，我连进出都不容易了。这么说来，这些年是朕看错了他。依臣所见，教宗大人是想借这番动静，试探陛下的伤势如何。真若如此，其心可诛。陛下早做决断。但凡朕还有举手投足之力，又怎会将摄政大权传于他呢？朕只是担心，到了100年之后，这江山后继无人呐。现在太子已回来，有容可以协助他，他们2个可以一起。不可，我不想让那孩子太早品尝与这宝座有关的腥风血雨。你虽然自幼聪慧，却无力掌控心政，而有容一心向道，心思单纯，不能理会朝政的艰难。你们3个都不是银行道的对手。臣只想一心辅佐陛下。你的心思，朕自然明白。既然局势走到这一步，不妨将错就错。陛下，您的意思是？他以重兵为首，朕偏偏不动声色，让他难测深浅。银行道为人十分谨慎，不知朕的深浅，他也不敢妄动。可是陛下，臣担心的是，教宗大人做事深思熟虑，他若不敢动陛下，自然会找一个人下手的。你说的对，你要全力替我保护长生。是。真是大胆，竟敢杀到我国教学院来！别追了，小心有诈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看得出他们什么来历了吗？他们的招数五花八门，十分复杂，看来不是一个门派的。我看他们个个都身手不凡。对，这正是我奇怪的地方。什么人能够豢养如此众多的高手，还能训练有素，进退有度？你的意思是？既然这个人势力通天，为什么非杀我不可？难道什么呀？也许他并不是冲着我来的。哎，嘿嘿，长生，这么大半夜的，你不早点休息，要干嘛呀？让开，我要见陛下。陛下有旨，本官奉旨守卫在门口。陛下正在闭关疗伤修炼，任何人不得侵扰。你还是回去吧。陈长生，你干什么呀？有什么事情非得惊扰陛下不可？陛下现在疗伤修炼正在关键的时候，如果你闯进去，万一前功尽弃怎么办？就算你身份特殊，恐怕结果也不太好吧。长生，你何必为难我呢？我就是奉旨守门而已。你有什么问题，不能等陛下出关之后再说吗？啊？
何人夜闯离宫？陈长生求见教宗。跟我来吧。禀大人，陈长生求见。下去吧。是。师叔，这么晚了，莫非出了事？我就想问问，陛下伤势究竟如何了？陛下传令闭关修炼，所有人一概不见，连我也被拒之门外。难怪。嗯，你刚才可是吃了闭门羹？周通大人说他奉旨守宫，不让我去见陛下。别人不让见陛下也就罢了，怎么连太子也敢拦？罢了，若是陛下闭关修行，也怪不得他。还有一事，师叔可知，今天我在国教学院遇刺。什么人如此大胆？难道又是魔族？不晓得是什么来历，大概是魔族，还是杀我之心不死吧。我会派人防护国教学院，还有什么事可以一并说出来，师叔替你做主。没什么，只是长生有些好奇。刚才带我进来的侍卫，居然懂得小湖山的身法。我听他这脚步声，三明一暗，极有特点。你果然见识广博。我这些手下，比起6院弟子，还远远不如。师叔过谦了。师叔的离宫，海纳百川，都是些能人异士。长生真是长见识了。你这孩子，心细如发，只恐思虑过多，有伤身体。我现在担心的，只有陛下一人。至于我自己，早就顾不上了。跟了一路，辛苦了。师叔，你究竟要干什么？杀你！师叔为何要杀我？你不明白，不妨猜一下。这帝王之座，你想坐上去很久了吧？这个位子本该就是属于我。我们共同打下的江山，凭什么交给天海那个女人？但如今你已经重权在握，天下之尊，你已经做到了。总有几根刺，我不拔不快。看来师叔不仅仅要杀我，你还想弑君？他可不算大周的君王，圣后自称重伤难愈。我若是杀你，他仍不出手，我就会明白他的伤势到底沉重到什么地步。师叔，你为何变得如此可怕？可怕！你若知道我为了等这一天，熬过了多少艰辛，多少苦难，你就会明白，是谁让我变得如此可怕。
神者，达天地而气沉；光之纪者，通死生而异能。圣后连这御史行阵之法也传给了你。大道化尽，殊途同归。小小年纪，懂什么大道？朱大人，朱大人，不好了！太子殿下与教宗大人在大明宫打起来了。太子这是要谋反呐！他急于登第，欲弑教宗大人。幸亏圣后陛下英明，早已令教宗大人摄政，防的就是这一天，防止太子夺地。那我们该怎么办啊？众将听令，随我一起保护教宗大人，阻止太子。你们退下。我来探望陛下。陛下在养伤，紧要关头不见外人。如果我非见不可呢？陛下若有大碍，唯恐天下会大乱。看来陛下真的是病得不轻啊！你越是刻意阻拦，越令人心生怀疑。教宗大人想要的是天下，而不是皇权地位。如果天下不服，得到地位，又有何意义？陛下自从救活太子，早已无心朝政，决定退位归隐。而教宗大人想要的，你迟早有一天会得到，而且会比教宗大人想象的要多，要顺利。莫大姑娘真的明白我想要什么？教宗大人，您急在一时，两败俱伤。您等了10几年，再多等3天，又有何妨？3天。3天后，陛下能伤势尽愈，但3天后，陛下或能正式下诏传位，归隐山林。短短3天而已，你还想翻天覆地？教宗大人没有这个自信啊。好，那就以3天为限。届时圣后还不退位的话，休要怪我不客气。这是陛下的密旨，你快把它交给长生和有容。快去！你要去哪里？我担心我母亲。教宗头属姬戚，应该不会对圣后下手。宫中也没有传出兵变的消息。无论如何，对他来说，我的出现一定会让他分心，到时候母亲就会得到脱身的机会。你是要刺杀教宗？这么难得的机会，可以向教宗讨教武道，如果错过，未必太可惜了。好，我们已经一起死过，不怕再死一次。长生，长生，36。陈长生呢？他和圣女都不见了。不见了。走。哎，去哪儿啊？你以为他们会去哪儿？神都？可是那里已经布满教宗的兵力和眼线了呀。这样吧，你留下，我去找。骊山剑宗可不出胆小怕死的人。好吧，那就一起回神都。要闹，就闹个天翻地覆。哼。
你好久。你不是说再也不想见到我了吗？为什么还不放过我？我们回家吧。走。走？你把我一生都给毁了，我还怎么跟你走？我为什么要毁掉你？我喜欢你啊！好了，你走吧，我再也不想看到你。秋山君，毁掉你的是你自己，为了那只死凤凰，你为什么要不惜一切？我现在终于明白，一个人如果不喜欢你的话，即使你为他付出那么多，也换不来他为你一笑。哼，不是吗？你去哪儿？我陪你。不用了，我不用你陪。也许我应该回骊山面壁思过，想想这么多年所犯下的错，造下了这么多的冤孽。你还是秋山君吗？你是骊山剑宗最优秀的弟子，是大周最年轻的高手。你曾白衣倜傥，不可一世，你怎么可以对命运低头呢？现在说这些还有意义吗？这一切都已经灰飞烟灭了。我宁愿看到那个对我充满仇恨却生机勃勃的秋山君，也不想看到你这么消沉。记得我对你说过吗？如果你不想活，我就陪你死。恨陈长生是吗？那就把他杀了。不管你做什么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嘘。朝廷正在大举搜捕国校学院的余孽，你怎么还敢来我这儿？庄兄，我需要你的帮助。我为什么要帮你？因为我知道你仍有血性啊。陛下，被教宗大人监禁了，这可是逆反之举啊！若不及时阻止的话，恐怕就来不及了。天道院只是一个读书修行的地方，恐怕不便干预朝政。庄兄，我们读书是为了什么？为了苟且，还是为了是非不分啊？少胡说八道了！我能让你在这儿没有抓你，已经算是格外开恩了。快走吧！眼下的险局你还不清楚吗？陛下这些年御使兴镇之力驱逐魔族，费了多少心血？现在大权落到阴险小人手中了，我们人族还靠谁来抵御魔族啊？天道院力量薄弱，若是真的与朝廷作对的话，无异于以卵击石。你快走吧，这可是事关人族生死存亡的大气节呀！我不相信你如此糊涂。走啊，庄兄！唐大少爷，大少爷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见教宗大人。巧了，本官可以和大少爷同行。那我倒是要问问看了，教宗大人这是要谋朝篡位了吗？你，大少爷，你想要正确答案，我那儿有。走。我有陛下密旨，教宗大人谋朝篡位啊！妖言惑众，一派胡言！你们谁要听了他的蛊惑，就是跟他一起谋反，我一并捉拿！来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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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上！住手！庄兄，庄焕宇，敢问周大人，唐36一个学生，他到底犯了什么事，能让您亲自来当街捉拿他？他是学生吗？你听见他刚才说的话了？那是学生该说的话吗？他要造反！庄焕宇，你不要以为你是青藤六院的弟子就可以为所欲为。六院
是让弟子求学问、知进退、明是非的地方。唐36到底犯了什么罪？请大人明示。我和薛神将办案不需要向任何人请示。你以为天道院是什么地方？天道院嘛，并不是什么特殊的地方，但它至少教会我们要明辨是非。要抓，你不能只抓他一个人吧？你把我们一起抓过去好了。对，抓！把我们抓走啊！不要触碰我的底线啊！教宗大人，唐36在天道院闹事。七阶，长蛇，圣女，你怎么来了？你干什么？往后退！不要再往前走了！我有圣后的密旨，陛下已经被教宗大人接近了。难道教宗大人是要弑君谋反吗？胡说八道！都听我的，不许听他妖言惑众，坚持乱政，率我不遇。没事吧？你们凭什么打人？你们干什么？都给我退下！凭什么打人？凭什么打人？你们凭什么打人？对，凭什么？就是，都住口！住口！凭什么打人？凭什么？凭什么打人？凭什么？大人，空谈误国太过荒唐，还不赶快给我退下！请问陛下为何被监禁？圣后凤体有恙，正在休养，谈何监禁？简直一派胡言！可是有密旨为证。朝政之事，你们无需理会。国事，即家事，教宗大人一向是如此教导我们的。既然这样，那请给我们一个说法。好，我就告诉你。我能给予你们的，有朝一日我也能全部夺走。大师兄，清衡六院均是我门下学子，从今往后不得摄政，谁敢不服？我，大师兄，大师兄，大师兄。大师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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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师兄。都给我退回去！都给我退好！众将听令，将这些学子全部押回学院，不得闹事，违者立刻收监。都给我退下！怎么，不忍心？我最害怕的一幕，最终还是发生了。跟我回魔族吧，那里不会有任何事让你害怕。你们魔族？难道现在不是你们魔族乘虚而入的大好时机吗？人族既然马上就要面临一场最大的动乱，还用我们插手吗？等到圣后和教宗帝业之争结束，你们在坐收渔人之利。现在人族怎么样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这里已经没有你的容身之地了。舍不得走是吗？是放不下徐有容吧？我只是好奇一件事，
你四处游走这么多天，为什么不去找他？这你是不会明白的。对我来说，这就像一个告别仪式。我现在所走的每个地方，都是他曾经走过的路。虽然我现在得不到他，可是如果我不这么走一趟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心安。看来我得到的，真的只是一个躯壳。你真以为你走这一趟就能心安？不妨告诉你，徐有容现在就在离宫，而且濒临危境。只可惜他身边有一个叫陈长生的。你不必再恨他，我也不会去找他。现在整个神都都没有容得下我的地方。也许这一次，我真的该告辞了。将军，最近教宗大人与你来往甚频，他有意倚重你掌握兵权。那按他的意思是，教宗的为人，我很清楚。这么多年，他忠心社稷。现在外界的流言很多，我不信他有谋权篡位之意。可是最近，圣后闭关不理朝政，整个大周风雨飘摇，在这个关键时候，站在谁一边很重要。妇人之见，为人臣子，忠字当先，一点风吹草动的，就找后路，实为我鄙夷之举。将军，陈长生等人闯入离宫，如今已被教宗围困，其中有圣女。跟我去离宫。是。来都来了，何必要走啊？七姐，来，你们一个也别想走。住手！胆大妄为，还不快退下！父亲，陛下重伤难愈，已被监禁。教宗阴谋篡位，您怎么能这么糊涂呢？这些事情，岂是你女孩子家能管的？您身为神将，为陛下所器用，岂能投靠贼子？胡说！教宗大人一心为国为民，这些朝政岂能由你们胡乱干涉？还不赶快跟我回家！我不走。你连我的话都不听了，你！我得罪了。又是你小子！徐神将来的正好，你这宝贝千金再不带回去，我可要替你管教了。徐家管教不严，教宗大人见笑了。走。等等，徐有容，你若接掌新镇，必是又一个圣后。你觉得我会养虎为患吗？教宗大人，别忘了，我可是一向倚重你的。你家这只凤凰早由不得你管教。你若能狠心斩断父女之情，方是大英雄大豪杰，将来少不了有你的好处。你若下不了手，我可以帮你。让开！教宗大人，我亲自动手。父亲，怪只怪你不听我的话。我们来世做父女吧。